你说说这孽障，打小就是个毒妇，上打爹娘，下欺弟妹，恶名传遍京城。但凡有头有脸的公子哥听到他宋秋生3个字，都绕道走。夫人说的是，把好好的大小姐名声做得臭气熏天，不然怎会拖到28岁无人敢娶？也就死了发妻的定远将军肯收她做续弦，再嫁不出去，宋家脸面都要被他丢尽。秋生啊，你今儿就要嫁了，为娘这心里真是千不舍万不舍。是吗？娘若是真舍不得，那女儿这门亲事不嫁了好不好？快别胡说，花轿都已经到门口了，哪有临上轿悔婚的道理？我没胡说，娘可得记着，把我的院子好好锁着。若是沈家待不惯，我可是要回来常住的。天爷呀，快给小姐盖盖头，送她上花轿，千万别误了吉时！传闻沈家那位定远将军克妻克子，1年只回京1次，这婚事别人避之不及，我倒觉得极好。既没男人惹我心烦，又能手握管家大权，简直是去享福的。一拜天地，礼成，送入洞房。这便是沈墨那2个传闻中被养在兄嫂名下的可怜女儿，长得倒水灵。磨磨蹭蹭做什么？还不快去给二夫人洗手！住手！出嫁前听说沈家温良和气，怎么大嫂这手跟那市井泼妇的9阴白骨爪一般利索？明姐儿头一回见我，难免有些怕生，好好教导就是。嫂子何必下这等毒手掐她？我何时掐她了？妹子定是看错了。明姐儿，大伯母掐你了吗？夫人，请洗手。真是2个小美人胚子，瞧着就让人打心眼里心疼。你就是我娘吗？我真的有娘了吗？这就是那个没娘的孩子。我也有娘亲的。这孩子跟我小时候真像。不必怕，玉姐儿没说错，我既嫁进了沈家大门，自然就是你们的娘亲。今后若有人敢欺负你们，只管告诉我，万事由我撑腰。哟，她们可是沈家千金小姐，谁敢欺负她们？妹子刚嫁进来就知道摆主母的架子，心疼孩子了，真是操心牢固的命。嫂子这话说对了，我从踏进沈家大门那一刻，便是明儿和玉儿的母亲。怎么，当娘的疼自家孩子，难道还要挑个良辰吉日，从明天才开始不成？前面还有客人等着，我先去忙了，不打扰妹子母慈子孝。娘亲，哎，玉儿真乖。这丫头防备心太重，想必是这些年吃尽了苦头。不过我这人最喜欢迎难而上，专治各种不服。明儿也乖，让娘抱抱。过来，躲在门外做什么？怎么不叫人？先前还叫我什么来着？娘亲。真乖。你姐姐呢？姐姐在屋里，
快要睡了。那你怎么跑到我这里来了？我想要娘亲跟我一起睡，可以吗？从小到大，人人都有娘疼，就他没有。他一定是极度委屈的，因为我也曾像他一样，渴望有人能护着我。好，走，咱们去找姐姐一起睡觉。你这没规矩的死丫头，洗脚盆都能打翻，诚心折腾我是不是？这是在干什么？哎呦，二夫人，明小姐方才踩翻了洗脚盆，把地弄湿了，我正教训她呢。哟，你还知道她是小姐呢？水打翻了，叫人扫干净便是。你不担心小姐着凉，反倒在这里大放厥词，这是哪门子道理？夫人有所不知，明小姐向来不省心。再说了，两位小姐自幼没有母亲教养，我们做奴才的若不管，岂不养废了？嬷嬷是老糊涂了吗？两位小姐的母亲就站在这里，你却当着我的面说她们没有母亲教养，是不把我放在眼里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大爷的乳母，也是为了二爷好。我虽是续齐，也是定远将军三书六礼明媒正娶的主母，你打量我年轻不知事好欺负，这一巴掌是个教训，再敢对小姐不敬，我叫你有命来没命去！哎呦，打死人了，我不活了！妹子，这是怎么了？王嬷嬷是家里的老人了，你刚进门就打人，这传出去，大嫂倒不如问问她，我没来之前她是如何收拾明姐儿的。这定是误会。既然大嫂觉得是误会，那咱们干脆去前厅请大哥来评评理。他如今正招待同僚，定能秉公处置。再不行，我去报官如何？行了行了，大晚上的报什么官？还不快走！丢人现眼的东西！往后谁敢欺负你们，只管说，娘弄死他们。睡觉。哼。好厉害的心腹，才刚进门就要让我这个老太婆等你。老太君何出此言？现在才刚到卯正2刻，儿媳妇来请安，并未迟到啊。你身为晚辈，本该提早1个时辰来伺候长辈洗漱敬茶，你却懒散无礼，睡到日上3竿，让几个长辈干等着，简直不成体统。合着你们自己起不来，非要立这破规矩折磨我？行，跟我玩宅斗是吧？那就比比谁更疯。原来府上还有这样的规矩，是儿媳妇不好，儿媳妇知错了，还请老太君原谅，千万莫要气坏了身子。你知错便好。还有昨晚你打人的事，昨儿我初来乍到不懂规矩，冲撞了嫂嫂，我回去后悔恨了一整夜，把眼睛都哭肿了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老太君明察秋毫啊！罢了罢了，去伺候用早膳吧。儿媳妇伺候老太君用膳。哎呀，烫死老身了！你怎么回事？对不起对不起，我踩到裙子了，我给您擦擦。大哥大嫂别急，我来伺候你们。我的新朝服烫死我了！宋氏，你是不是故意的？对不住，我真不是故意的。我在娘家从未干过这些粗活，都是我母亲伺候我的。啊！寅时3刻。
老太君，快起吧，孙媳妇来伺候您洗漱啦。宋氏，你疯了吗？这才什么时辰，鸡都没叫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原是老太君昨日教导的，新媳要提早伺候长辈起床。孙媳妇痛定思痛，决定一丝不苟的照做。老太君快起吧，早上的空气最新鲜，延年益寿呢。大哥，嫂嫂，妹妹来伺候哥哥嫂嫂起床啦，一日之计在于晨呐。那夜叉是不是又要来了？我不活了！我原想着宋氏恶名在外，娶回来定会苛待明丫头和玉丫头，到时候二弟沈墨只能求着我们照顾孩子，乖乖上交他的将军俸禄，再也不敢提分家的事。谁知道他是滚刀肉，现在连老太君都被他折磨得下不来床，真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好一出偷天换日的算计，原来你们打的是这个主意，不仅挥霍着我夫君的血汗钱，还合伙虐待我夫君的女儿，吃进去的我定要你们连本带利吐出来，这管家的钥匙也该换人拿了。大哥，嫂子，太阳晒屁股了，快开门，我来伺候你们穿衣了。救命啊！老太君，该起身了。滚！你给我滚出去！以后所有的规矩都免了，请安伺候通通不要。宋氏，只要你待在自己院里不出来折磨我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老太君当真不要孙媳伺候了？走，快走！娘亲，兔子的耳朵歪了。歪了才叫皮，咱们玉姐儿做的最好。这丫头心思重，到底在想什么？玉儿，你姐姐呢？不知道呀。瞧见明姐儿去哪儿了吗？没看见。不对劲。夫人，藏的什么？没什么。拿出来让我看看。真没什么。原来这孩子是想娘了。夫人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您别生气，求求您别砸了他。明儿是个孝顺的好孩子，我高兴还来不及，怎么会生气呢？这又是什么？是月亮。娘生前说，明儿要是想娘了，就看看月亮。天底下的母亲，竟是一样的。我娘病逝时，也是这么和我说的。这个坏了，一会儿咱们做一个新的送给娘亲，好吗？你真的不生气吗？我背着你偷偷祭奠我娘。为何要生气？我也曾像你一样，年少失母，过着养人鼻妃的日子。我为难你，便是为难我自己。明儿以后想娘了，大大方方的来祭奠就是，不必遮掩。若缺什么，有什么不会做的，直接告诉我，好吗？哎呦，瞧瞧，
什么来着？明姐儿一定在这儿。哎呀，妹子，你怎么？妹子啊，今儿可是元宵节，明姐儿想娘了，来祭奠一番也是人之常情。她绝不是故意要跟你对着干的。妹子，你向来宽宏大度，就别再责怪这苦命的孩子了吧。瞧瞧这花灯，好端端的，竟被你踩成这样，真是作孽啊！连个破花灯都不放过。早就听说这继母心肠歹毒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如此。原来如此，今日种种，竟都是刘氏设下的局，连明姐儿也被他当成了算计我的棋子。不是这样的。花灯是我自己不小心踩坏的，夫人根本没有责备我，相反，夫人还说要帮我做一个新的花灯，祭奠我娘。明姐儿，你胡说什么呢？这怎么可能？是不是他背地里威胁你了？你别怕，有伯娘在。没有，伯娘多虑了。原来是误会一场啊！是啊是啊，我们还是去前厅看新得的蜀锦吧。他们说我心肠歹毒，乖张善妒，你会相信吗？爹说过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我相信我自己看见的。夫人，我们去做花灯吧。好，我们去做花灯。玉姐儿，玉儿，怎么了？这花灯怎么坏了？是我自己不小心踩坏的，对不起，娘亲。自己踩坏的？怎么可能踩出这一身的伤？是不是有人欺负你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回夫人，是卓哥。卓哥非要抢玉姐儿的花灯，玉姐儿不肯撒手，卓哥便发了脾气，不仅踩烂了花灯，还把玉姐儿推在地上打。他打你，你不会还手吗？我今日可以护着他，可以去把卓哥揍一顿，可我不在时呢？这孩子若没有骨气，将来只会被人欺负死。玉姐儿，过来，站好。娘亲，对不起，我错了，娘亲别打我。你有什么错？我没有保护好花灯。你连自己有什么错都不知道，认什么错？打！我不敢。我叫你打，就把我当成欺负你的人，狠狠地打下去。快点！难道连这点反抗的骨气都没有吗？做得好，玉儿。对孩子来说，父母便是最大的天。若你连娘亲都敢打，这世上便再也没有什么可怕的了。记住了，将来谁敢欺负你，你也要像今天这样狠狠地打回去。有娘亲给你撑腰，天塌下来娘顶着。娘亲！长嫂，老太君，我嫁入沈府也有些时日了，库房的钥匙和账本，今日该交给我这个正牌主母了吧？
妹子，你刚进门，对府里的人情往来还不熟悉，这管家的苦差事，嫂子先替你担着，你只管享福便是。就是沈家的产业错综复杂，你一个新媳妇儿毛手毛脚的，丢了东西算谁的？少跟我来这套虚的！我夫君在前线拼杀换来的家业，凭什么不让我过目？你们今日若是交不出钥匙，我就亲自去砸了库房的门！不好了，老太君、大夫人、卓哥和玉姐儿打起来了！哎呦，我的小祖宗！卓哥儿平时连只蚂蚁都不舍得踩，定是那短命的丫头惹怒了他。娘，救命啊！他打我！天爷呀，我的儿，你怎么被打成这样了？你这有娘生没娘养的野种，今日发癫了不成？竟敢这样把你哥哥往死里打！堂堂7尺男儿，连个比自己小的女孩都打不过，倒有脸在这里哭天抢地。宋秋生，你看看你教的好女儿，卓根可是我们大房唯一的独苗，她要是有个3长2短，你赔得起吗？哟，唯一的独苗怎么了？男孩女孩，谁还不是娘的心肝宝贝？我今日就把话撂着，你儿子若是再敢欺负我女儿一根汗毛，你看我不教训他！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反了，反了！你好大的胆子！为老不尊，偏心大方，他在我夫君身上敲骨吸髓，却苛待他的亲生骨肉，你才好大的胆子！你以为我不知道？沈府花钱如流水，凭沈安那点微薄的俸禄，连喝口汤都不够。若没有我夫君拿命换来的赏赐，你们早喝西北风去了，还在我面前装什么大尾巴狼？你血口喷人！二郎的钱我们全都花在明姐儿和玉姐儿身上了。既然如此，为何做贼心虚，死活不肯交出账本？抢劫了！快拦住他！快拦住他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二爷回来了！诸位，这是在做什么？这男人气场太强了，我竟一时忘了他是我的便宜夫君。这下倒像是我在欺负他全家。二郎啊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你若是再晚回来一步，我们全家的命都要被这悍妇交代了。二郎，我们待她如同亲生女儿一般，可她贪得无厌啊！不仅打了卓哥，今日还要强抢家产，我们真是要被她逼死了。夫人，嫂嫂和祖母的话可是真的？他们说谎，娘亲根本没有欺负他们，是他们联合起来欺负娘亲。玉儿生性怯懦，连大声说话都不敢，如今竟敢当面指认长辈，而且她叫宋秋生娘亲。明儿，你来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回爹的话，母亲从未欺负过祖母和伯娘，反倒是伯娘处处相逼。元宵那日，伯娘甚至故意设局，教我当众污蔑母亲虐待我，但我没有照做，因为母亲是很好的人，我不愿害她。明姐儿，你这小白眼狼疯了不成？你胡说八道些什么？二郎，我发誓，我从未做过这种下作事，一定是宋秋生这个毒妇背地里逼迫明姐儿。够了，是非曲直，我心中已有断断。今日你拿着木棍要闯库房，又是为何？我想看账本，他们不仅贪没了你的赏赐，
连你留给2个孩子存的嫁妆都快被他们挥霍干净了。你血口喷人！二郎，你别听一个外人在这儿挑唆是非，难道你连自家人都信不过了吗？嫂嫂慎言，她是八抬大轿娶进门的妻，这里没有外人。来人，给我把库房的门砸开！遵命。不好了，可别管什么账本了，老太君被气晕过去了，快叫大夫啊！疼！别掐了，我醒了。这老太太贪墨沈墨财产的时候心狠手辣，现在倒是知道心虚了。既然祖母无碍，那便继续清点。王福，带人将库房所有存物一一登记造册，不许遗漏分毫。是，将军。不准进，那是我们沈家的内务。当家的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这二郎说的也有道理，清点一下也好。你这个窝囊废！沈墨回来的太巧了，早不回晚不回，偏偏卡在这个点，他分明是有备而来。将军，清点完毕，账目与实物严重不符。账上记有白银3万两，黄金500两，绸缎300匹，但实际清点，白银不足5000两，黄金仅剩120两，绸缎不足50匹，珍宝古玩更是10不存1。5年间，我送回京城的战利与俸禄折合白银10万两，父亲留下的家产，陛下赏赐的田庄，这么多钱，足够沈家锦衣玉食数10年。祖母、嫂嫂，这些钱都去了哪里？这家中开销大，人情往来、衣食住行哪样不要钱？再说，我们也给明姐儿和玉姐儿置办了不少东西。是吗？那就请嫂嫂说说置办了些什么。衣裳、首饰，还有打骂和白眼。伯娘说，我们是没娘的孩子，有口饭吃就是恩德。我们的衣裳是卓格穿上改的，首饰是伯娘带腻的旧货，过年的压岁钱更是从来没见过。伯娘还说长大了要把我们嫁得远远的，省得碍眼。嬷嬷们动不动就掐我们，姐姐身上全是伤。明儿，疼吗？早就不疼了。我沈墨在前方流血卖命，我的女儿在家里被你们这样虐待，还有什么话说？二郎啊，祖母也是没法子，你大哥不成器，卓根念书应酬都要钱，家中开销大，我这是被逼无奈呀。被逼无奈，被逼无奈就可以贪墨我的财产，被逼无奈就可以虐待我的骨肉。祖母，你说这话不觉得亏心吗？我老婆子一把年纪还要受这等羞辱，我不活了，我不活了！祖母若真想寻死，孙儿也不拦着，只是死之前先把账目交代清楚，也免得去了阴曹地府，还要被祖宗责问。二郎，都是嫂嫂鬼迷心窍，你饶过我们这一回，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嫂嫂，我每年送回京的银钱足够你们锦衣玉食，我不求你们善待我女儿，只求别苛待。你们是怎么做的？嫂嫂真的知错了，真的知错了。大哥，你就没有什么要说的吗？二郎，为兄御下不言，实在惭愧。御下不言，大哥这些事你当真一无所知吗？沈墨分明是有备而来，他今日回来就是要彻底肃清，可既然早知道孩子受屈，为何等到现在？将军，不好了，卓哥他，卓哥怎么了？卓哥在院子里玩，不
不知怎的从假山上摔了下来，头上磕了好大一个口子，血流不止。去请大夫。是。爹，你会把伯娘他们赶走吗？明儿希望爹怎么做？我不喜欢伯娘，也不喜欢祖母。可是卓哥他虽然欺负我们，但有时候也会偷偷给我们糖吃。爹知道了。夫人，今日之事你怎么看？这是你的家事，我一个外人不便多言。夫人这话错了，你既嫁给了我，便是这个家的女主人。明儿和月儿的事儿也是夫人的事儿，夫人的意思便是沈墨的意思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直说了。兄嫂和祖母确实做得太过，贪墨财产尚可原谅，虐待孩子却不可饶恕。依我看，分家是必须的，但也不必赶尽杀绝，给他们留一条活路，也算是全了兄弟情分。夫人说的是，你们两个先回房去歇着吧，今日吓着你们了。我要和娘亲一起。那就让娘亲送你们回房吧。娘亲，爹回来了，你还会和我们一起睡吗？当然会。那爹呢？爹一个人睡吗？夫人，今日之事，我要向你道歉。道歉？道什么歉？我娶你，确实别有用心。我知道你性子刚烈，眼里容不得沙子。我也知道我兄嫂祖母的为人。我娶你进门，就是希望你能替我保护明儿和玉儿，撕破这层窗户纸。我利用了你，对不住。这些年我远在边关，每次回来，明儿和玉儿都越发沉默。我知道其中有蹊跷，却苦于没有证据，也碍于情分不好发作。直到去年，我听说了你的事。我的事？我的恶名都传到边关了。我听人说，宋家小姐宋秋生因为继母污蔑，当众打了继母，连劝嫁的亲爹也一并打了。那时我便想，若能娶到这样的女子，明儿和玉儿就有救了。原来你是打着这样的算盘。是，我知道你名声不好，却是个明辨是非、敢做敢当的女子，所以我托媒人提亲。我知道你继母巴不得把你嫁出去。沈将军真是算无一策。只是我没想到你会对他们这样好，更没想到他们会真心实意叫你娘亲，这比我想象的要好得多。我不过是在做分内之事罢了。夫人谦虚了，今日明儿为你说话，玉儿为你出头，便足见你是真心。孩子们的心最纯粹，谁对他们好，他们心里最清楚。既然沈将军早知道女儿受了委屈，为什么不早些回来？为什么不早些解决这些事？我何尝不想早些回来？只是边关战事吃紧，身为义军主将，岂能擅离职守？况且没有确凿证据，我即便回来了，也难以惩治。祖母与兄嫂毕竟是沈墨的长辈至亲，若贸然发作，反倒会被指责为不孝不悌。所以，我只能等。等什么？等一个像夫人这样的人，替我揭开这一切。夫人，我知道这样说很自私，但我沈墨不后悔娶宋秋生。即便重来一次，沈墨还是会这样做。我沈玉在此发誓。罢了，过去的事儿就不提了。只是从今往后，沈将军若再有什么事儿瞒着我，可别怪我不客气。夫人放心，从今往后，我绝不再瞒夫人任何事。行了行了，时候不早了，该歇息了。夫人请。我本想逃离宋家，寻个安身之所，从没想过要真心待谁，更没想过会被谁真心对待。我习惯了竖起浑身的刺保护自己，可现在……夫人，夫人！
什么事？不好了，刘氏带着卓哥跪在大门口，说若将军不原谅，他们就跪死在那儿。跪了多久了？小半个时辰了，引来不少街坊围观。将军，请您赶紧过去。无所不用其极，等着，我这就去。我命苦啊！二老一回来就要把我们往死里逼啊！这不是沈家大夫人吗？怎么跪在这里？听说沈将军回来了，闹着要分家呢。分家？好端端的怎么要分家？听说大房贪了二房的财产，还虐待二房的女儿。沈将军，嫂嫂知道错了，卓根还小，他不能没有爹呀！你就看在卓根份上，饶过刘氏这一回吧。二叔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欺负妹妹们，求沈将军原谅卓根和娘亲吧。这样下去不是办法，刘氏越是闹，看热闹的人就越多，传出去对将军名声不好。夫人的意思是，刘氏既然要演，那我就陪他演。将军先进去，这里交给我。妹子帮嫂嫂说句话吧，可怜可怜卓哥儿吧。嫂嫂再敢演这出苦肉计，下一巴掌可就不是打在嫂嫂脸上了。各位街坊邻居，我是沈将军夫人宋氏。今日这刘氏带着孩子在街上演苦肉计，我不得不说个明白。沈墨在边关保家卫国，每年送回数万两白银。可刘氏和祖母是如何做的？贪没财产，虐待幼女，将2个女儿当奴婢使唤。莹姐儿身上至今还有被打出来的累累伤疤。沈将军查明真相要分家，刘氏却想在门口逼将军就范。诸位评评理，天底下有这样的道理吗？原来是这样，这刘氏也太恶毒了！就是贪没财产，还虐待侄女，还有脸在这儿哭。沈将军在边关流血卖命，女儿却被家里人欺负，真是让人心寒。不是这样的，我没有虐待他们，我只是……你只是什么？只是让他们穿卓哥儿的旧衣，只是把戴妮的首饰施舍给他们，还是只是指使下人动不动就打骂他们？嫂嫂，你可真是个好伯母啊！卓哥儿，你头上的伤还疼吗？那你知不知道，你妹妹们身上的伤比你还要多得多，她们被打时和你现在一样疼。嫂嫂，你若还有廉耻，就带孩子滚回去。分家之事已定，你再闹下去，只会让卓儿更难堪。走。夫人好手段，你方才打嫂嫂那一掌，倒出乎我的意料。怎么，沈将军心疼了？怎么会？我只是觉得夫人比传闻中还要厉害几分。哦，传闻中宋秋生是怎样的？传闻中说宋秋生是个母夜叉，见谁打谁，连亲爹都不放过。少说这些没用的。卓哥的伤怎么样了？大夫说没有大碍，缝了针养几日就好了。那就好。他虽然可恶，但终究是个孩子，不该受这样的罪。夫人，我有一件事想和你商量。什么事？我想把明儿和玉儿送到庄子上住一段时间。沈府现在分家闹得太乱，我怕他们受影响。也好，只是他们2个胆子小，忽然换到陌生的地方，怕是会害怕。所以我想请夫人陪他们一起去。我？有夫人在他们身边，他们才不会害怕。那你呢？你不一起去？我还要处理分家和清算账目的事，暂时走不开。等这边的事了了，我就去庄子上找你们。好吧。多谢夫人。将军，夫人，宋家来人了。宋家？哪个宋家？是夫人您的娘家。宋家老爷和太太带着一车礼物，正在门外求见。怎么了？你若不想见，我便让人打发了他们。不必，我倒要看看他们又要演哪一出。请宋家老爷和太太到正厅。贤婿，贤婿，小女出嫁多日，为父甚是挂念，今日特来看望。是啊，秋生在家时娇生惯养的，也不知在沈家过得惯不惯。我这个做娘的，日日悬心，夜夜难寐呢。岳父岳母远道而来，小婿有失远迎，请坐。
这沈家果然气派，比咱们宋家那小门小户的强了不知多少倍。贤婿啊，今日来，一是看望小女，二来嘛，为父近来手头有些紧，想跟贤婿借些银子周转周转，不多，就500两。爹，你当沈家是钱庄吗？秋生，你这话说的，爹又不是不还。还？从小到大你欠我的，可曾还过1分？娘亲留给我的嫁妆被你拿去给继母买首饰，我住的院子被你让给继母的女儿，就连我出嫁，你们也只给了几件破烂衣裳。如今见我嫁得好，便想来吸血了。秋生，你怎么跟你爹说话呢？我们养你这么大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养我？我8岁丧母，从那以后洗衣做饭、洒扫园地，哪样不是我干的？继母，你别忘了，当年你在族人面前污蔑我，我是怎么打你的。今日你若再敢胡搅蛮缠，我不介意当着夫君的面再打你一次。秋生，你岳父岳母，秋生如今是我沈家的人，他不愿做的事，没有人能逼他。至于银子，沈家虽然不富，但也不缺这500两，只是这银子要给的明明白白。这里有500两银票，全当是小婿孝敬岳父岳母的，但有一个条件，从今往后你们与秋生再无瓜葛，她不再是宋家的女儿，你们也不再是她的父母。岳父岳母若是答应，这银票便拿走；若是不答应，门在那边，请便。答应，我们答应。口说无凭，立字为据。秋生啊，你可别怪娘狠心，娘也是没法子。滚！秋生，我没事，只是没想到他们会这么不要脸。以后不会了，从今往后，你只有沈家，只有我和孩子们。谢谢。夫妻之间何必言谢？娘亲，这里有鱼。以后咱们就住在这里了，你们喜欢吗？喜欢。娘亲，我们可以喂鱼吗？当然可以，去拿些鱼食来。娘亲，快看，他们在抢！敏儿也喂一喂。这孩子总算笑得像个孩子了。娘亲是世上最好看的娘亲。夫人，不好了！庄子后面来了一伙流寇，正往这边来呢。流寇？多少人？约莫20-30个，都骑着马，拿着刀。夫人，咱们庄子只有5-6个护院，怕是挡不住啊。娘亲，我怕。别怕，有娘亲在。你们先进屋，躲在床底下，不管听见什么声音都别出来，知道吗？把所有护院都叫来，再把庄子里的男丁都召集起来，能拿锄头的拿锄头，能拿棍子的拿棍子。另外，派人从后门出去，快马进京给将军报信。哎，诸位，流寇将至，我知道你们害怕，但咱们身后是你们的妻儿老小，是沈家的庄子。今日若退一步，明日便无家可归。我宋秋生虽是女流，却也不是贪生怕死之辈。今日我与诸位共进退，流寇若敢进庄，咱们便与他们拼了！
大的娘们儿！官兵来了！官兵来了！秋生，你受伤了没有？我没事，孩子们也没事，我让他们躲在屋里了。你就用这个打的刘斐？仓促之间也没别的家伙。哈哈哈哈哈！我沈墨的夫人果然名不虚传。接到报信的那一刻，我恨不能插翅飞过来。我没事，我可是宋秋生，哪有那么容易出事？秋生，等我述完职，处理完分家的事情，我教你一些功夫吧。以后我若不在你身边，你也有能自保的能力。以后我们再也不分开了。好。那闷葫芦回京述职，也不知分家闹成什么样了。将军，你怎么深夜回来了？城里的事处理完了，便想早点见到你们。分家的事都好了。该分的都分了，该断的也断了。从今往后，咱们沈家二房与他们再无瓜葛。陛下赏了我一处城东的宅子，夫人，等过些日子，咱们就搬进自己的新家去。陛下赏的？这次回京述职，陛下说我戍边有功，除了金银良田，还赏了一处宅邸。夫人，这些日子辛苦你了。有什么辛苦的？不过是带着2个孩子玩罢了。不只是这些日子，从你嫁进沈家开始，你做的每一件事，我都看在眼里。你对明儿和玉儿的好，我也都记在心里。夫人，沈墨真的很感激你。你这话说的，倒像是在跟我客气。不是客气，是真心话。沈墨此生做的最对的一件事，就是娶了你。夫人。我可以叫你秋生吗？可以，除了娘亲，从没人这样叫过我。秋生，秋生，以后咱们好好过日子，好吗？不是为了利用，不是为了算计，就只是好好过日子。好。边关的风沙大到能埋人，战场上刀剑无眼。我在那儿守了10年，本以为这辈子就这么交代了。我也以为这辈子就在宋家那冷冰冰的后宅里，跟那些算计我的人死磕到底。该歇息了，明天一早我还得回城一趟。又要回去？交接的手续要办，办完后我立刻来接你们。晚安，秋生。晚安。沈墨，秋生，宋秋生啊，宋秋生，你这母夜叉居然动心了！哇，娘亲，这里有
有个好大的花园，池塘里还有天鹅。怎么样，还满意吗？不错，这么大的宅子得多少人打理？夫人不必操心，陛下赏赐时并赏了20个宫里的仆人，规矩礼仪都是极好的。宫里出来的，那岂不是很难管？再难管，还能拿过夫人不成？你这是在夸我还是在损我？自然是夸。夫人连我嫂嫂那样的人都能治住，区区几个工人，又算得了什么？爹爹，庄子上的锦鲤可大了，还会抢食呢。那些宫里来的朋人，沈将军确定我管得住？再难管，还能难过夫人不成？沈将军这是在夸我还是在损我？自然是夸。夫人连嫂嫂那样的人都能治住，区区几个工人，又算得了什么？算你会说话。这大概就是家的感觉吧。明儿、玉儿，爹有件事要告诉你们。过些日子，爹要回边关去了。爹，你又要走吗？边关不能没有人守着。不过爹答应你们，等这次任期满了，爹就申请调回京城，以后再也不离开你们了。爹骗人！上次你也是这样说的。玉儿乖，爹不骗你，这次是真的。你每次都说是真的。玉儿，别哭了。爹是为了保家卫国才不得不离开的，咱们应该为爹骄傲，对不对？爹，你什么时候走？大概还有半个月。那这半个月你可以多陪陪我们吗？当然可以，这半个月爹哪儿也不去，就在家陪着你们。在大漠深处，孤烟直冲云霄，太阳落山时，长河被染得金红。你讲得很好。在边关时，将士们思乡，我便常给他们讲，讲着讲着就练出来了。竟然有些舍不得他走。宋秋生啊，你什么时候也变得这样儿女情长了？秋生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时候不早了，歇息吧。秋生，这半个月我会好好陪你们的，不只是陪明儿和玉儿，也是陪你。谁要你陪了？沈将军，你这杀气都用到菜上了。好吃，爹爹做的都好吃。夫人，大夫人求见。他来做什么？大夫人说有要事相商，事关将军的前程。让他进来吧。妹子，前些日子是嫂嫂糊涂，今日特来赔罪。咱们毕竟是一家人，打断骨头还连着筋呢。嫂嫂有话直说。妹子，你可知道二郎这次回京述职，陛下为何忽然赏了他那么大的宅子？自然是陛下隆恩。隆恩？妹子你太天真了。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娘家有个亲戚在兵部当差，听他说，陛下这次调二郎回京，明面上是嘉奖，实际上是猜忌。嫂嫂这话从何说起？你想啊，二郎在边关多年，手握重兵，麾下将士只知有沈将军，不知有朝廷，陛下能不猜忌吗？那宅子和赏赐不过是安他心罢了。等过些日子，陛下的旨意一下，二郎怕是连这个闲职都保不住。妹子，嫂嫂今日来不是为了自己，是为了二郎，为了咱们沈家。二郎性子刚直，不懂朝堂上的弯弯绕绕，你得帮他呀。怎么帮？我娘家那位亲戚说了，只要二郎愿意交出兵符，再给兵部侍郎送些厚礼，
便可在京中谋一个实缺。嫂嫂虽然被分了出去，可心里还是向着沈家的。嫂嫂，你说完了吗？说完了。第一，我夫君的仕途不是你该操心的事。第二，你所谓的兵部亲戚，若真有能耐，为何不先帮你的沈安谋个好差事？第三，你以为我不知道，你今日来不过是想趁夫君离京前再敲一笔银子。刘氏，你的算盘打错了，沈墨的事自由沈墨做主。你若再敢来挑拨离间，不必他动手，我先撕了你的嘴。宋秋生，你别不识好歹，我好心来提醒你，你却……来人，送客。宋秋生，你等着，有你后悔的时候。他说的有一部分是真的。陛下确实对我有所猜忌，功高震主，古来如此。这次调我回京，确实为了削我的兵权。那你……我不在乎。秋生，我在边关拼杀了10几年，早就厌倦了。能回京陪着你和孩子们，哪怕做个闲职，我也心甘情愿。况且陛下虽然猜忌我，却也不是昏君，他不会亏待功臣，只是不会再让我掌兵罢了。秋生，你怕吗？怕什么？怕我失了势，给不了你富贵荣华。沈墨，你把我宋秋生当成什么人了？我嫁给你时，你不过是个小小的定远将军，我可曾嫌过你？我要的从来不是你官居极品，而是你对我的心。秋生，能娶到你，是我沈墨几辈子修来的福分。少贫嘴。秋生，我有话想跟你说。明天我就要走了。我知道。这一去至少要3年。我也知道。秋生，我走以后，家里全靠你了。放心，我会照顾好明儿和玉儿。不只是他们，你也要照顾好自己。等我回来。好。乖，爹很快就回来。在家要听娘亲的话，不准让娘亲生气，知不知道？家里就交给你了。放心吧。沈墨，你若不平安回来，我便带着你的钱和女儿改嫁了去。娘亲，爹什么时候回来？很快，很快他就回来了。娘亲，你别难过。我哪有难过？你的眼睛红了。是风太大了。思念一个人，原来是这种滋味。听说隔壁府里已经死了好几个人了。快把大门关上。是。明姐儿浑身滚烫，呕吐不止。去请大夫，快！是疫病，小姐身子本就弱，这一关怕是难过。大夫，求求您，一定要救她！无论用什么药，无论花多少银子，我都愿意。老朽尽力。来，吃药了。
娘亲，我会死吗？不会，有娘亲在，你不会有事。娘亲不会让你有事的，不会有事的。爹呢？爹什么时候回来？快了，爹很快就回来了，你要好好的等爹回来，好不好？该用的药都用了，剩下的只能听天由命。娘亲，夫人，将军的信。秋生，吾已平安抵达边关，一切安好。边关越冷，却不及对夫人的万分想念。3年了，沈墨，燕子归了3次，你该回来了。娘亲，是爹，爹回来了。秋生，我回来了。边关战事又有这瓶水。累了吧？不累。秋生，我有件事要告诉你。什么事？我向陛下申请调回京城，陛下已经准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再也不走了。你说的是真的？真的。以后我每天都陪着你，陪着明儿和玉儿，咱们一家人再也不分开了。别哭了，以后的日子还长着呢。明儿像你沉静内敛，玉儿像我是个闲不住的。你这是夸我还是损我？自然是夸你。来提亲的有王孙公子，有世家子弟。明儿，你到底想找个什么样的？我想找个像爹那样的。我女儿眼光就是好。好，为人正直，满腹才华，这门亲事准了。你们可知道，我那侄女明姐儿被她继母许给了什么人？什么人？一个寒门出身的穷进士，俸禄微薄，家里还有寡母和2个年幼的弟妹。我那侄女嫁过去，怕是要吃苦喽。沈将军竟舍得？沈将军哪里舍得？还不是那宋秋生，表面上对妓女千好万好，背地里却为了省嫁妆，故意把明姐儿往火坑里推，真是知人面不知心啊！我这就去找他算账。爹娘，不必理会。女儿要嫁什么人，是女儿自己的选择。旁人爱说什么，随他们说去。女儿不在乎。可是你的名声，娘当年嫁进沈家时，名声难道就好了？可娘不照样活得堂堂正正？女儿是娘养大的，自然也不怕这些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好，不愧是我沈墨的女儿，有骨气。明儿，你放心，爹虽然没什么本事，但绝不会让你受委屈。顾延之那小子，爹考察过了，是个好苗子，
他虽然现在穷，可人品好，有才学，将来必成大器。你嫁给他，爹放心。娘，我只是嫁人，又不是不回来了。我知道，我只是高兴，我的明儿长大了。起驾！别难过了，女儿大了，总要嫁人的。我知道，可我就是舍不得。沈将军，我王家能看上沈府，是玉小姐的福气，只是这性子啊！废话少说，比一场，你赢了我嫁，你输了滚！还不走？爹，娘，我要嫁给他。赵云帆，好小子，什么时候盯上我闺女的？末将赵云帆，愿以余生护玉儿周全，请将军成全。你要是敢欺负她，老子打断你的腿！末将不敢。沈小姐，听说你会骑马射箭？是，从小跟着爹爹学的。女子以真劲为美，舞刀弄枪的，成何体统？将来嫁入我赵家，这些粗野的习气可得好好改改。好你个！还有，我听说沈小姐不是沈夫人亲生的，这继母教养出来的孩子，终究是……我说话直，沈夫人莫怪。赵老夫人，您这话说的可不对。我家玉儿虽不是我亲生的，却是我一手带大的。她骑马射箭是她爹教的，她性子爽利是她天生的。若老夫人觉得这些都不好，那这门亲事我看也不必谈了。沈夫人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的意思是，我沈家的女儿不愁嫁，若赵家瞧不上，自有别家来求娶。玉儿是我沈墨的女儿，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挑剔的。好，好，沈家好大的架子，这门亲事我赵家高攀不起。娘，是不是我？不是你，是他有眼无珠。玉儿，别难过，赵云波那小子若真有心，自然会想办法。若他连自己的母亲都搞不定，也配不上你。将军、夫人，家母糊涂，说了许多不该说的话，云帆代家母赔罪。云帆对玉儿之心，天地可见。若将军和夫人还肯将玉儿许配给云帆，云帆此生必不负她。至于家母那里，云帆自有办。你起来吧。将军若不答应，云帆便跪死在这里。罢了，我答应你就是。罢了，我答应你。爹，你别哭呀，你一哭我也想哭了。谁哭了？是风太大了。这借口你用了20多年，倒是一点没变。2个皮猴子都嫁了，这家里一下子冷清的让人不习惯。
你呀，比他们的亲娘还要惯着他们。我是外祖母，不惯着他们惯着谁？祝外祖母福如东海，寿比南山。40年前，我是个无依无靠的孤女；40年后，我有了丈夫，有了女儿，有了外孙，有了一个完整而温暖的家。这一切都是因为沈墨。秋生，这辈子你后悔嫁给我吗？不后悔。这辈子我宋秋恒做的最对的一件事，就是嫁给你。我也是，这辈子我沈墨做的最对的一件事，就是娶了你。